我叫 Alex，我是美食讲技师。今天在我旁边的是子涵，欢迎你今天为什么来？我是感觉我自己体态存在这些问题，比如说会脖子前倾啊，然后呢会驼背一些现象，所以我想改善一下我的体态。最近你的腰有点酸，对不对？是的。好。So 我们刚刚做完身体检查，接下来我们可以开始整体。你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紧张吗？有一点。不用，放心。来吧。比较明显。还好吗？这里我会给你推 ，OK？可以吸气，呼气，放松，非常好。你还好吗？好，可以。呼气，对，不错。哇，很好。这里一样的，吸气，呼气。吸气，呼气，放松，很好。哇，还活着吗？好 ，OK， 再趴下。这里可能有点酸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力度可以吗？痛吗？有点。有一点。这是。别忘呼吸，吸气呼气。这个有点疼。可以吸气，呼气，放松。对，不错。还好吗？Good，很好。呼气，对，非常好。还好吗？好。呼气，特别好，不错。哇，看，不错。
错啊。Good， 差不多一样的。好，你准备好打包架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准备好了，来吧。鼻息，鼻呼，放松。哦，哎，还活着吗？还活还活着，放松放松，别动。呼气，对，放松放松。好，是。这边，吸气，呼气，对。哦。Very good， 很好。下人的部分结束了 ，OK？ 嗯。好啊，竞技结束了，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感觉就是它环节没有我想象中的那么的紧张，就是除了拉头那一下，其实其他都还挺好的，就像类似于那种按摩。然后现在整个人就是身体感觉很轻松，就感觉站的可能比之前感觉更直了。非常好，非常好。谢谢你今天来这里试试我们的竞技。我和子航在 Caro Care Calican， 下次见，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